眼前的妹子看似甜美，可实则是个心机女孩，为了博得男生的关注，竟然挖班上女同学的墙角。可在妹子眼中，那些男生都是垃圾，因为她完全都不放在眼里。课堂中，妹子盯着版本看得入迷，此时的画面如此的美好。直到版本说出一个词汇，妹子才发现版本并没有在看自己，而是想透过自己看身后的黑板。午休妹子拿出便当盒，谎称是自己亲手做的，引起身边两个老色批的惊叹。这一切都被后排的金毛蓝毛看在眼里，那明明就是外面买的速食便当。暗道妹子真是个心机婊，妹子虽然深受男生的喜欢，但心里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版本大佬，并自信自己的钓男人技巧一定可以让版本为自己着迷。技巧一，进入对方的私人空间，并且一定要在左手边，因为如果是右手边，手臂将会成为两个人的臂障。于是妹子来到版本的跟前，发现版本竟然可以左右互搏，交流之壁越来越大，妹子只好来到版本的对面。技巧二，直呼其名，通过这招让两人更加亲密。妹子刚想开口，却不记得版本的名字，回忆当中关键点也都是模糊不清，于是决定直接问版本叫什么。西莫ですか？坂本ですかね？逃走禁止。无奈，妹子试图模仿版本的动作，每当低头的时候，版本都光速更换其他动作，并且用十倍的速度制作一个手工，妹子再次失败。最后妹子拿出杀手锏，想要和版本玩笔仙游戏。这时金毛蓝毛出现，想要加入一起玩。版本见状，正好选择作弊上关，妹子无奈只好三个人一起开始游戏。妹子问出问题，版本喜欢的女孩到底是谁，三人卯足了劲都想要是自己，然后硬币就飞了出去。三人担心这种情况会不会被诅咒，于是向版本求救的时候，这天版本在给小鸟喂食，意外发现小胖正在被不良收保护费。版本来到小胖面前，小胖表示不这么保护自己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版本深表同情，然后转身离开。助けてくれるんじゃないの？感想言いに来ただけ？ゆきちさんが守ってくれるのでしょう？助けて坂本君、もうお金なんてないんだよ。お母さんに兄弟費や散髪代とか嘘ついてさせてもらったけど、もう限界だ。ごまかしきれない。やれやれ、情けない。これ以上無様な姿を見たくありません。僕に考えがあります。于是版本带着小胖来到快餐店打工，版本因为潇洒的外表被店长安排前台去收银，而小胖只能在后厨干杂活。小胖对于突然打工感到莫名其妙，决定之后还是找个借口找母亲要钱的时候。こちらでお召し上がりですか？チーズバーガー2つ、それとスマイルください。店内客人突然暴涨，这就苦了小胖，工作量大增。等忙完了之后，店长对小胖说道，今天真是辛苦了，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有人对自己这么说。小胖感觉十分受用，这天是小胖第一次拿到工资的日子。可是没开心多久就碰到了收保护费的不良威胁，下班之后在公园碰头，不然就后果自负。下班之后小胖还是来到公园，被逼无奈拿出了刚得到的工资，在交出的瞬间想到了版本曾经说过的话，于是赶紧收回。不良见状对小胖开始拳打脚踢，小胖抓紧自己的工资不愿意妥协，心想这次一定要靠自己保护自己。版本此时赶了过来，特意送来刚才忘了给的东西。大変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。先ほどの商品入れ忘れがございましたので、お届けに参りました。お前はさっきの。坂本君。消えた？ヒギ。ストローシガレット。続きまして、ダムシロレジスタンス。版本先把不良收拾了一通，并表示收银员的工作已经完成，剩下的就要看后厨小胖，因为这是只有你才能做到的事情。僕だからこそできる。本期小故事到此结束，了解后续请关注我吧，我是猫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